好，今天是2021年12月，2021年，有点忘记了，2022年12月2号，第4章的第2次上课。好，那我们今天要教那个，速度饱和啊，速度饱和。第4.2节速度饱和。那目前 FinFET 这是适用于目前的 FinFET 了哈。早上你可以去找寻第1代、第2代22奈米、16奈米可能还不太适合，但是现在7奈米、5奈米都适用于那个速度饱和，然后速度饱和。那我们先看左边这张图左边这张图左边这张图，这个是 MIT 的阿拉莫教授在那个 Nature 发表了那这跟他也书面有资源也有书面资源。他是做上午主半导体的这个专家了那他同时也整理做一个表。那他在这个我们看到 Silicon 上午组我们不讲了，我们就看 Silicon。Silicon 如果你没有那个做一些正常的 Silicon 它的速度大概不会到超过10的78。但是你如果有做那个受应力的系Strand Silicon 它速度是可以达到，目前应该啦照现在的技术应该可以达到2乘10的7次方左右，2乘10的7次方。好，我们就记10的7次方cm/s cm/s。那我们可以看到右边这张图可以看到右边这张图那你知道只要电场大概是10的5次方，背一下电场10的5次方cm电压cm v per cm v per cm 那你就可以达到那个速度是10的7次方 cm/s 10的5次方10的7次方背起来电场是10的5次方速度是10的7次方就可以达到那个所谓的速度饱和。那什么叫速度饱和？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速度对这个电场的曲线，我们发现它是成一个，这很像那个电流的 output 的特性，对不对？非常像，非常像这个前面是 linear region， 然后到 saturation region， 非常像，几乎一模一样复制贴上。但是这个单位是不一样的这边是速度，然后这是电场。那所以它前面的线性区它的公式是什么 ？V 等于什么？μ1，也就是说，当我们之前讲 V 等于μ1这个公式事实上只有在低的电场之下它才成立低的电场之下才成立有时候在之前，就是在这个大尺寸 L 比较大在 2D 的时候是就没有速度饱和，所以我们都用 V 等于μ1这个公式来推找它的电流电压的特性方程式就可得到那个2次方I 等于 kV 的平方这个公式但是速度饱和的话就不是平方倍的公式了，对不对那速度饱和的这个速度这个速度的经验公式速度的经验公式是这样是等于 mobility 乘上电场再除上1加电场除上电场的饱和的电场这是一个经验公式啦这是一个经验公式，这个也没得推导的啦，就纯粹就是fitting 出来的fitting 出来我们叫经验公式没得推导的没得推导的其中那个 E set 是饱和电场 ，V set 大概是10的7次方10的7次方。那 V set 的话还可以再增加了就是用所谓的受应力的系比如说有拉伸有压电子的话要拉伸电动要压缩，我们后面再讲那这个观念蛮重要的这个图这个数字几个数字要背起来
那饱和速度的经验公式这个比较难背一点哦，通常其实我们也没有特别硬记的哈。坦白说我也背不，我也没有平常也没有在记这个公式，然后用到再记这样子，用到再记。但是这个几个重要数字，还有这个饱和速度这个曲线，要记起来。这个其实也不用记了，这个就是电流的 output IDVD 的图嘛，一模一样这样子啊。那几个关键数字要背起来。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速度饱和这个。我们看一下 Intel 的例子哈，这 Intel 的例子哈，这 Intel 的例子哈，你看 Intel 14纳米，我之前讲过嘛哈，Intel 在2纳米跟14纳米，它这个就自认为天下无敌啊，唯我独尊这样子啊，所以说它就无要无紧的都跟大家讲这样子哈，结果就是我们都全世界都跟他致敬这样子啊。尤其我们那个，三星跟我们台积致敬的最成功这样子所以你看他把体验都秀给我们看了，对不对？就跟他讲说，你们只要跟我致敬成这样，就可以做到我们14纳米的效果啦，哈。好，我们就致敬他哈，对，致敬他，Yes sir，对，好。那我们就得到了哈，我们也可以做到这个 Intel 这个速度饱和速度饱和的效果 ，OK。所以你知道结构尺寸做成这样子的话就可以。那至于这个 FinFET 这个 T 验结构怎么看，我到那个下一章 FinFET 的制程整合，我再教大家怎么看这个 FinFET 的 T 验的图，跟它一些里面的一些制程的细节，好不好？这边先大概知道一下。所以你看其实这个是 gate length 啦，14纳米的 gate length 是30啦，所以我们说制程节点在 FinFET 里面开始在讨价波啦。你看 Intel 开始也不是照着真正的 LG 的长度。之前我后面有一个例子会详细说明，好不好？好，就是说 FinFET 的 LG 不是 FinFET 14纳米不是真正的。最小的 LG 的长度了，我们也讲2D 的，以2D 讲6纳米 L 就是6纳米 ，L 就是6纳米，但是 FinFET 讲14纳米，不是 L 不是14哦 ，L 不是14，大概是2倍，好不好？你看这个例子嘛，14纳米那 L 是30啊，L 是30啊，好不好？所以现在讲什么7纳米、5纳米 L 也不是3，L 也不是7，L 也不是5啦。大概都是2倍以上的好不好？好，我们来接下来这边数学很多，我们慢慢讲哈。这边数学很多哈。数学亲人朋友都会离开我们哈。数学不会就是不会哈，数学都是我们的好朋友，对不对？那我们尽量还是要把它搞清楚了哈。好，我们看一下。我们回顾一下这个电流的电流方程式，最早推导就是 W 位置乘上什么 Q inversion 再乘上速度嘛最早是这样推导。然后这个里面的 Q inversion 用那个平板电容公式再来去积分嘛那如果反而是速度饱和比较简单速度饱和就可以很快的是推导到这个6.6.9这个公式6.6.9这个公式。好，那6.6.9这个公式再可以跳到下一个公式其中 VSET 这个细节就不导了细节蛮难的那个我给你们胡正明院士的书里面他有写，可是他也没有推导啦他有引用 paper， 请大家去看，他还没有推导，其实蛮难的其实蛮难的其实我这边给大家分享一个观念东西难，但是要难到有价值才有意义，好不好？东西难，但是要难得有价值才有意义比如说你研究那个昆虫的
昆虫的结构啊，节肢动物门啊，蜘蛛有8个脚啊，那个也很难啊，但是没有商业利益哦，那是你纯粹有兴趣。像日本的之前退位那个天皇，他是什么研究一种怪怪鱼的一个世界权威专家了哈，那也很难，对不对？不过人家是天皇嘛，怎么他有钱的不得了嘛，对不对？啊，你是家里是那个一般家庭的话，你去研究那个怪怪鱼的话哦，那你不是天皇啊，哦，那也很难啊。但是就对你来讲，价值就附加价值就比较低嘛，哈、哦。那所以，但是你研究这个半导体很难，那 OK，你就可以进台积啊、三星啊、英特尔去当 RD 啊，或者有进 Apple 啊、高通啊、NVIDIA 啊、等等，波康啊这些公司啊、ASML 啊等等啊，就很有价值，对不对所以说东西难有价值要好好的思考，要好好的思考所以不要嫌东西难，那你要东西难，你要先思考这个难有没有价值，如果有价值就很好，代表这种难的学问帮你建立很强的、很深的、很高的城堡跟护城河，好不好很高很好的护城河像医学也很难背好多原文书啊，很多知识啊脑袋要爆炸，可是也帮医生建立好很高的城墙跟很深的护城河，这样懂吗？好，好，那个我们看一下，直接看红框框的公式好不好？英特尔又在那边又在那边又在这边散播欢乐了散播那个欢乐了他说你只要你的电流电压做成这种特性的话，NMOS PMOS 你这样就 LG 如果是20奈米的话，你做成这样就是 N14奈米的程度了，你就可以做那个做 CPU 了，你就可以怎么讲，就可以跟我竞争了，我市场就可以分一点给你了。可是你做不到就是你因为做不到，就大方的秀我的肌肉给你看啦很可惜的是，过几年我们好几家都做得到了他就GG 了对不对好，OK，我们看一下这个饱和当速度饱和的它的饱和的电压这个转折点的这个饱和电压就是在这边的转折点的 Vset Vset 就是用那个饱和电场乘上这个 L 饱和电场乘上 L 饱和电场 L，那这个值是远小于这个 Vg 减 Vt 啦m 等于啦，我们要简化 m 等于好不好？这边写一下 m 等于m 等于m 等于我们永远把 m 等于啦，要不然会记太多东西，都搞不清楚 m 等于好，那我们再算这个速度饱和的比如说Intel 或台积的 N16了台积的 N16等于 Intel 的 N14嘛它的电流就是 W WVC VGS 减 VT 再减掉 M E set 乘上 L 那期中考之前把后面那个先忽略嘛，我想说先简单一下，但是我们在这里我们不要忽略那忽略的话就简化，就是说简化公式就期中考说就是跑到WCVB 嘛，跑到厕所开电灯嘛，对不对比较好记了那你看你看右边那张图，这个 ID set 是正比什么 VG 减 VT 叫 VOV 嘛的一次方看右图那是一次方，你就看这个是等距的这个是等距，这是一次方这是一次方，这是等距的你如果学过电磁学的话，它 2D 的话是平方倍2D 是平方倍速度饱和是一次方倍，也就是说它每一条线的最右边那是等距的一次方倍，那 2D 的话是平方倍那个公式是
平方倍。如果是这个，你有电子学基础的，你应该是听得懂了啊。如果认真学的话，你还有经验的话，就听得懂啊。如果是 IDVD 是long channel 的1 micron 的是平方倍平方倍。如果你下学期有兴趣学模拟的话，我会跑出来新词叫你们练习，跑给你们看。那 long channel 是2次方平方倍，那 short 有等通道效应，不，讲错了，速度饱和效应的话是1次方倍，1次方倍。好 ，OK， 那长通道效应就是这个正比 BOB 的平方嘛我们刚说我们再简写一下嘛我们之前说 K 就是简化就是正比用正比直接就是用那个电子学的公式比较清楚电子学的公式比较清楚。上表直接上表这样比较清楚这是正比例2次方正比2次方1次方2次方OK 好，这边上慢一点找老师思考一下，速度饱和1次方，速度饱和电流是跑到厕所开电灯1次方那速度未饱和的2次方，那你说那速度饱和那个电流比较小坦白说是这样啦，没有错啦。平方当然电流比较大用公式上来看，平方电流比较大。但是你速度饱和的话，你速度比较大。第一个，我们来看对比这2个公式好了，我们就对比这2个公式，我解释给你们听好了。对比这2个公式，我对比给你们听好了。对比这2个公式，第一个做分费 W 比较大笔记 ING。分费 W 比较大 ，C 比较大，速度比较大，没有错，电压比较那个没有平方是比较小，但是 WC 跟 B 都大，它从这边补回来这是大的优势的地方它劣势的地方没有错，平方它是1次方倍是比较小，没有错，我承认这没有错，公式就搁在这摆在这嘛，对不对？但是还有一个隐约你看不到的地方，闸极的控制能力，你不做分费的话，你buck 漏电非常的大，漏电大你也没有用漏电大你就完蛋啦，漏电大你整个元件关不掉关不掉，你的那个电脑天天就是你现在电脑大家没有在关机嘛，如果是一直在这边给你漏电。那你每天这边电脑就是给你消耗那个每一个晚上给你消耗那个一度电，不止1度电10度电的能量，一个月给你消耗300度电的能量，你开什么玩笑？1度电要5块，一个电脑给你消耗1500度电，一台冷气给你消耗5000度电的能量，你不用它就给你消耗5000度电的能量。光你不使用那些电器就让你破产了，你知道吗？所以那个减少功耗也非常非常重要。我们要强调每瓦效能就是这样我们要在省电之下还要高效能，
省电之下还要高效能，所以你非用非废不可，非用非废不可。啊，这样知道了吗？啊，好，好，好，那么讲一下这个例子哈，这是蛮重要的哈，那里口口很多，希望你们好好听进去哈。好，讨论哈，那为什么在非常短通道分费哈，一定得用分费啊？它也有它的好处啊。讨论一讨论一哈，这个就是分费速度饱和的电流的公式嘛。讨论一，IC 的上升哦，因为你 IC 还是会上升，因为我们用 W 会上升，因为我们 fin 都做的很 dense 很密集啦，很密集，然后 fin 一根一根的很密集。好，再来你的 C high K 也会上升，EO 就是说反之就是同理就是 EOT 下降。再来 VOV 也会上升因为我们分费微缩下去，我们可以用比较小的 VT。我们说 Intel 甚至可以设计到0.1个 VT，因为早期如果是什么90奈米的 VT，可能是0.5哦，0.5哦，那差很多啊，差很多。比如说你 VG 的一伏的话，你的 VT 说0.1，你的 VOV 是0.9伏哦。如果是你的 VT 是0.5伏的话，你 VOV 只有0.5伏，那差很多哦。0.9伏的电压的有效电压跟0.5伏的有效电压，那是差很大哦，差很大哦。那速度也可以增加，我们现在利用所谓的受应力的系，然后如果还有利用参者或存者的通道，那甚至以后未来可能用三五组的通道，都可以让那个速度再增加。那我们还可以进一步把 L 减少，那也可以再增加什么饱和电流，也可以再增加饱和电流。好，讨论二 ，ID set 不再与 L 成反比。我们回来看一下之前的长通道L 成反比。所以我们在2D 的时候一直微缩降低 L， 对不对狂微缩摩尔定律，狂微缩都降低 L 嘛，对不对？大家都应该知道，上课之前也有讲嘛。我们从什么1 micron 一直狂降到那个fin费之前的2奈米就狂降嘛，对不对？主要在降 L， 对不对？但是你看上面那个公式 ，L 有没有在分母了 ？L 有没有在分母？没有 ，L 没有在分母 ，L 没有在分母，所以fin费L 的微缩效果不再像长通道这样子的显著，对不对？你直接从公式来看，数学数学很重要数学都是我们的好朋友，对不对？我们亲朋好友、小学同学、中学同学都会毕业离开我们，数学不会就是不会，对不对？数学高等微积分高等工程数学、特殊函数不会离开我们就是不会，我搞不懂不会就是不会数学都是我们的好朋友，因为我们不会就是不会，不会离开我们，因为我们搞不懂不会就是不会你看，所以数学很重要，对不对？都永远离不开我们永远不会离开我们所以它那个 L 就不像那么显著，所以数学很重要，知道吗？数学都是我们的好朋友，永远伴在我们身边因为它不会离开我们。好，先进制程元件讨论3所实测得到的 LG 即为过去来讲，制造商所宣称的制程节点，比如说130的话LG 就是13045就是45了这边比较有一些小啰嗦就不讲了，但是fin费的时候 LG 就比较减缓，22奈米以下改用3D fin费就减缓了就22奈米就是简单来说22奈米的 LG 不是22奈米了它可能是535或40这样这边有个例子嘛台积的14奈米 L 是30这样你懂吗？平面说65就是65啦90就是90啦那
烽费哈，黑并不是哦哈，它减缓速度就比较慢了啊，减缓速度比较慢了哈啊啊，这边加一个改成应该这改成讨论式了哈，我们希望我们应该改成讨论式比较好，我们改一下啊。你们我这边笔记我有这边的讲义我有重新再改比较好一点的啊，讨论式啊，讨论式你们自己这个讲义里面再改了就不重记了啊，讨论式，希望提高希望提高 I set 我们还可以利用降低N E set 跟 L 下降来达成但是下降 L 真的是比较难比较难，因为 L 一直下降，收卷会 direct tunneling 所以 L 维数都是很缓慢的，从早期的22奈米大概是22大概是40，然后14奈米大概30，然后那个10奈米大概是20，7奈米大概是15，5奈米大概也是15啦。现在3奈米卡关，知道吗？卡关台积电3奈米卡关，你们知道吗？台积电现在其实我真的不知道了我也不敢妄加猜测了因为苹果说原本明年要用台积的3奈米，结果它不用不用的话，其实3号是有一些问题对不对我不敢妄加猜测啊。苹果我们能照新闻的结果新闻公布的来探知这个消息。他说明年不用明年的 iPhone 14不用台积的3奈米，还是用5奈米那我不晓得，你们可以去想为什么，我也不知道所以那三星3奈米不用分费，三星3奈米不用分费，它用 GAA， 那 GAA 坦白说，三星也遇到非常大的问题。三星的3奈米 GAA 跟台积电3奈米的分费都遇到良率的问题，或是制程上哪里有出问题，我也不知道。坦白说，他们也不会讲的，这是价值上造的商业机密，他哪会跟你讲？你开什么玩笑啊？你会打电话去投资部门、投资关系的部门说：“哎，请问一下，你们是哪里出问题吗？”怎么可能？他连法人什么都不会讲的啦！甚至英特尔打电话我去他们下，连 Apple 他都不讲。我跟你讲，连库克打电话去问他是怎样我管你嘞，我才不跟你讲嘞，对不对？那上造的，你库克再大他也不理你，真的。你贾博士从坟墓爬起来，他也不跟你讲。现在全世界台积电最大，好不好？开什么玩笑好，胡高这边讨论是我们希望什么还可以利用 L 下降来达成。我们来看一下 M set L 的计算其实这个我们那时候都忽略，其实不能忽略啦。坦白说不能忽略，你要很严谨的计算是不能忽略的那你在那个 RD 的研发部门或联发科的设计部门说这个不能忽略的啦，这个不能忽略的啦。你在最先进的 design house 在台积电下单的那些 design house 是不能忽略的 ，OK 不能忽略的好比如说对30奈米30奈米30奈米大概是 N16 了N16 N16的分贝那我们看一下N16这个V 速度是10的7次方这带进去嘛这带进去 M 等于1M 等于1那 M 等于1到 M 是介于1到 1.2 啦。那到底这个值确实是多少？其实跟它掺杂这个基本掺杂有关，这叫8D 语费，Buck 语费了，Buck charge 语费或者8D 语费了，都有人在叫，好像签名户叫 Buck charge 语费介于1到 1.2之间。那这个会跟什么有关？
会跟你 super retrograde 掺杂有关 ，SSR 有关，这太细了，所以我没有讲。哦，你知道就好。介于1跟2，那这个谁要提供呢？这台积电要提供，台积电的那个 device model team 要提供，哦，要提供给客户，他的 design rule，他的那个 data sheet 要提供给客户。他说我的 n 是多少？比如说在 N16大胆猜测，假设是 m 等于1，m 等于1，假设老猜测啦，哦，实际上我也不知道多少了。啊，除非你是他客户，他才会给你那个 data sheet 啊，你阿公阿猫怎么会给你呢？对不对？啊，m 等于啊，我们就算一算，对对对对，哦，事实上这个有0.15伏哦，你看这边是电压小刮胡里面是电压的音次哦，这个电压这个大概是1伏哦，那这个大概是0.3伏、0.15伏是不能忽略的哦，这个是可比较的哦，不可忽略。好，那个 B 我们再来看 B 啊，那10^7啊，那这个2.4，假设是2.4，m 等于1，算出来是0.06，0.06也不能忽略哦，因为这个也是可以比较的啊，也是占10%以上就不可以忽略哦。我们说，通常在这个半导体领域，10%以下才能忽略，10%以上是不能忽略的哦，10%以上不能忽略啊。我们就记一下10%哦，10%以下才能忽略哦，10%以下才能忽略哦，10%以下才能忽略哦。好，我们看一下。假设当 LG 在微缩，如果假设很成功，可以微缩到15纳米，我大概就 N7 左右，N5 到 N7 左右这个节点，那速度会更快咯，因为收卷靠得更近嘛，所以那速度更快，L 更小，收卷靠得更近，收卷靠得更近啊。靠得更近那个靠得更近m 等于1的话，那这个时候我们来看一下 MEL 是0.0750.075，这 maybe 可以忽略了0.0750.075。那假设如果那个如果是如果是速度是2×10的速度再小一点呢，速度再小一点呢，那等于0.030就可以忽略了0.035。我这个还比较小，什么不可忽略？主要看是不是10% 呐？是不是10% 呐？我们看一下，前面 example 的example 的 B 我再看一下假设我的 VDD 是这边是1伏，这是0.3所以0.7分之0.006，那这个可以忽略，10% 以下可以忽略，这个可以忽略，可忽略大概10% 以下10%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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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以下可以忽略10% 以下10% 以下可忽略占原本前面那个10% 以下很大10% 以下可忽略10% 以下可忽略。好，好，我这边教的蛮细的，坦白说教的很好啦。可是蛮多同学是不会欣赏的，那没关系啦没关系，以后有需要有需要的同学，有用到的同学，觉得有帮助，你到3到5年后你再来感谢我了你现在不感谢我算了，无所谓了这边我教的很好教的很好，好。好了，我们今天就先停到这边了，因为应变系还一大截，我可能要花
3到4分钟，我一口气把它讲完啊，一口气把它讲完。那这个还有几分钟，我再强调一次哈。现在那个fin费哈都到速度饱和了，速度饱和。那现在的电流公式哦，跟以前不太一样啊。记住哦，它跑到我们先记简单的，跑到厕所哦 ，WCBB 跑到厕所哦开电灯哈。那 iset 是正比 VOV 的一次法。那比较以前常动到 2D 的比较常动到的 2D 的 MOSFET 2D 的 MOSFET，2D 的 MOSFET 2D 的 MOSFET 它是那个 2D 的 MOSFET 是那个 kV 平方kV 平方正比 VOV 的二次方二次方二次方没有错了，二次方电流应该是要比较大可是就是纵使比较大，可是它关不掉关不掉，它漏电流很大，那 IDP 就会变成一条直线，它没有电晶体特性，那你再大也没有用你再大变导体你不是半导体有什么用？是不是我们不得不的选择就要做fin费那fin费的话还是可以再把电流再拉大，可以再拉大，我有其他的奇奇怪，还是有方法，人类还是这些大科学家还是可以想出新的方法，再把那个电流再拉起来就从公司下手把 W 做的很密的 W 密集恐惧症好多的，我们看到fin费那个 fin 都很密集，就是 W 很大，然后速度我们把它就下一节要讲的我们速度再把它拉起来，然后我们还可以极高的还可以指现在可以到25二氧以前的 2D 的 MOSFET 用二氧化硅 K 等于 K 只有3.9，我们现在25电流可以多8倍，对不对7倍7倍可以多7倍可以多7倍。那我们用fin费gate 控制比较好，那我们临界电压可以下降，那 VOB 也可以大增那我们可以把后面的这个 MEW 把它下降我们把它微缩 L 微缩 L 跟 V set 跟电压的饱和电压值，我们还可以再进一步再下降知道吗那这个例子大家看一下，那 MEW 要不要忽略？那就看跟前面 VG 减 VH 是不是小于它的1/10，如果不是的话，就不可以忽略我一般抓是10%如果不是10% 以下就不可以忽略。那不一定说严格是10%你要看你的公司给你规定的 design rule 是多少了，也许是5%不一定也许是5%我们就讲5到10% 以下，好不好？我们不能说一枪打死，就是说10%我想5%，我想5%应该是可以忽略了5% 应该是可以忽略，但是10% 不一定的5% 的话应该是可以忽略，因为这种本来就有误差嘛，对不对？我想这5% 的话是可以忽略，有30%，像这个0.1530% 忽略，你开什么玩笑怎么可以？电流差30%，怎么可能？按的不行知道吗？好，那我们下一节上宣示口，好，这节课上到这边